疫情两年，但最短也要一个月起跳。为了因应民间团体短期的育婴需求，劳动部在15号发函给工总、商总、工商协进会、中小企业总会等团体，预计从5月到12月开放企业申请试办，让自愿参加的雇主能提供5到7天为单位的弹性育婴假。如果雇主愿意，也可以提供单日的育婴假。不过劳动部也有规范，到年底前以申请3次为限，让民众能够更有弹性的请育婴假。